Tander sortir tongen zichtinana abdix hummer terba kans tander ton bi chuji charmbe sanbaran dubba tamchidenders ki ariel hayekat dans la don of jennerkede tulum tagdan mekan tam droa kanji janum chesum bar tamchi dirkat daqi churtan to qardna sav lamaran bochi daqi shur pamir dam jigni kwatin chimbur goni jibzonti Kofon tudjung tu salde zor kanuzar dorsum garve keresa pamma kara jemon kherga sozr nonyo tirtona jatsa so Quartir vlamanam la sorba handi zawlan zibi jantun chogni ta tujilon to nyambi tanga ba naqchud tambar vebi terjuchen Korndi chukar to be launchin ba trimid gozir javla sorba andi Hifshakim kin dola jibsi tir trimid gozir yantil turtirim zoda wadosar launchin namki nam jurba Jigmid alan bi javla sorba andi Pagban jiktin awan shig tujin chil Ndroa taralan judbi tida khonam chil Dirse de tondlan honchina nam jurpa jigmini jarwi myekar sorba andi shirtar jarwi tibo jawal ha natar tribi wan shu khawar son am pham chog dingal ron tulurng jigmini chuje wan boro sorba andi thoma wa je de shgne buton manchil manr ngonsum dom zedaba Sav lama dirshig chujiji Tambi nyami javla sorba andi Samchig chilin kurung unjirim bamala Kamzan chirki ton balon chinaba Ngartin alon suda zogba lim jilisir Yirmini ngaqawan borok sorba andi Tonjidir gombi shenlwa simla po Simyirik ton jimbi ranjelir ton Rang gombi chotsidar nipatan Khartul timnyam shadba woyon kho domir jalangun barasha chibcha khatib tambi jamsana salam zadapa savlami javla sorba andir ko son tujib sinji labdo sol tonji de gombar to barashinji lo riktelno ki jankum salla pe chuzo domir tamtanyok bad Kanuzan chirki ngororok sige kho chim chogtan bar ngai jibzon jan nyudi tan du jar tsa kwaqta dani chogman soso ran kala churtuna ba tartig dorjin chansarang gomzada ndada ogman chiji yaji potron ha tisum sanji kanji ngo nyid ransum chirki ngonsum tomza ba Savlama namla sorba andi Shirtara zonvi yalna tabata Notaran zimbi Simnyi chulbata Vartu udaksal rango khibare Tiksum dekshiga namji tuji Chindi rangjide chulbare Shenji lo namkata Nyambi simchin tamchi ji tonto Yontobar Kubji kirnga dan damba kyabdog dorjin chanchimbo kompang kitsin danyala tobrapsha te tobrapsha yu chit zogba chimbo honchi nyeti ke ngundu chi kongzom la mi jalon tang zimjin tagnin jinnim chabrapshi bala thumar glatno vartag jondan tamran jukton tang sumyo bale ti tombo glaton de sonyani ba jondon chaba kapcha jondon telan zogba chimbo honchi nyeti ke tmoshan ngundur nam Somim lama tambi jardin chirtawa jadin jitur de javanda laksam tamoshi ngundu taman nangur ngundu nyamlanar nguzi chalag nilam poi chitang sum yobali titombo sonier niba kamnin niba taman nangur ngundu la lam tam chitir me do chabsin ruwa thaba chimbu shanjim chogda simki bangartin digdu jama dorji san khoi gomdi tankin soksok ba manjel dajje chichar tak chod ba kasili soksok
طبي كيران جلا شاوي تابجين ترشم بابلا من الجرتان تجوا بالي تي تامبو ثمن ري لم تنتجر مردو كابسن رواد كونت بشت سنة ترنج كابسن تخشين جزاوا شانشم شغل سمتي بتشدن شباك كبت تلانا تسمي بجلوجو شانشم شغل سمتي بمونجك الحبشة زواتان سميو بالي تي تامبو نيتي ني كونت سوني تا ترنج كابس سمبا مونجك الحبشة زوا شباك كبتيس 典礼当根本上是，祈祷当根本上是自与一心相融之加持。愿尽虚空之际，一切有情，即生皆能获得十生无知之金刚智的果位。为此，大雅曼隆庆心地潜心引导文，普现上师言教与潜心备忘录相结合而作宣讲。此又分为主首义、中论义、后记义分三。首义宣讲完毕，今天所宣之是论义。论义乃是大雅曼隆庆心地供不供之前行，有无等上师无妙之口传而所作之笔录。此又分为三：共同外前行、不共内前行、修之正行的之分，皆皆往生法分三。而第一宣讲完毕，今天所宣是第二。第二不共内前行，又分为诸圣道之基师皈依、取入大乘、发殊胜菩提心、清净委员罪障、连修金刚萨埵、积累损阳自量之供曼扎勒、顿然断除思末之故萨利积累自量、自相续生其正无智慧之究竟方便，上师瑜伽分6个科判。而第一诸圣道之基师皈依引导已宣讲完毕，今天所宣的是第二取入大乘、发殊胜菩提心。此又分为修四无量心、发殊胜菩提心、愿行菩提心之学处，分3个科判。而第一前两者已宣讲完毕，今天所宣的是第三愿行菩提心之学处。哦耶，对啦，想去蒙比来下当，想去就比来下，下把你有把里呢，地东部，所以大地人个告诉呢，想去就比来下，全部下把个搞，想去就比来下，第二啦，파르 듭신 바 둘라 라바소 단 짐비 파르 듭신 발라 라바다 스름지 파르 듭신 발라바다 조비 파르 듭신 발라바다 쫀디지 파르 듭신 발라바다 히르브지 파르 듭신 바 라바 숨문디 주요 발리 단 짐바당 스팀당 조비 파르도 심발 라바트 다 카르스 콘트 셰차르 데랭게 갑스는 지바 쫀디지 파르도 심바 셰바 갑디스 此又分为原菩提心之学处和行菩提心之学处分2个科判，而原菩提心之学处已宣讲完毕。今天所宣的是行菩提心之学处。行菩提心之学处是信持6度，六度又分为不是、持戒、安忍、静虑。静静静虑和智慧分6，而不施、持戒和安忍已宣讲完毕。今天所宣的是第4静静。哦，也对，大地人个告诉。지바 쫀디지 파르드 심발을 하바 캡트 쫀디지 파르드 심발 라고 고치 쫀디다 조리 쫀디다 초버 문진비 쫀디다 흑섬역 디는 그 때는 그 값을 드리다 고치 쫀디 샤바 캡트스 今天所宣的是修学精进，那么精进又分为还假精进、加行精进、不满精进分3，而首先所宣的是还假精进。哦也对，等的大地人个的群的就是西班牙多多几次莫里，多把他们去拉布尔尼呢，很多300张的单比呢。jing lola dorji sanwaso tirsum jarwa nam ji shimlo shison atart tombo tereng chune jiwi kaps namba tamchi ji semji de kanete loni reng sem la reng tini tereng chu jiwan de
mirgiwa kanne hawaz ge ritana loma tanji kanne hawaz ritana rgi sambaz ge kanne hawaz rit rang kana de lod rang jilla taqus 今天听闻法的访问的方式，如《金刚经》序章中所言，摄受一切的分辨的以善的这样一种善念摄受以后，如果耳善听，如果忘失正念的话，金刚萨埵与一切诸佛都不持于家子。如此般的，这他就反观自相续，反观自相续是属于是不善的动机、无记的动机还是善的动机？要反观自相续，以正确的动机摄受听闻今天的法。当三班。gidam mergi shiftrali gid zungni chichong jimandro shison atar nang sambak tang joneri na martona shosozuk uchaga tusam zshin zuk todana giwaqtu chibati yon maris 这虽一乐善不善，而不随善恶相大小，因此之故，那么外在的文思修饰不重，而关键取决于内心的，应该是以内心为主的。대인 비실나는 나바탐치지 삼바 자치와 상주 초도 심기바 삼바 자치와 상주 심기更年后 因此之故，希望大众以广大意乐菩提心之发心摄受，也就是以广大意乐菩提心之动机摄受，是非常重要的。디뇽 치제네레지나 기위사와 자펀타우트 탑 식지 점버시바 주르와 심기탄바 진리 텐디 디르기사데 시촌트 탑 쇼습지 심지 지그 이선나 알기사데 자침보리 탑 쇼습지 심지 지그 마즈나 알기 기와데 호승니드네 텐디 탑 쇼습지 심지 지그 전지데 此称之为何呢？此就称之为微细的善根以这个方便的铁钩勾住。这样的话，如果以这样一种善的菩提心摄受的话，那么你所做善根是非常广大的。如果没有就是被菩提心所摄受的话，你所做的善根无法广大。对。对那上去就sem的了吃的那香巴当年纪 如果概括这个菩提心的话，居住慈心和悲心，慈心悲心居住就称之为菩提心。对，三八三不相去的sem西班的sem亲南卡拉乔远sem亲tham亲 dungal ke jeta driver dungal nikale jalni arnamkin sanji je deva ke jeta deva nikala kondok samba ndela sem nyeji ta songju janji shanchi je sem segin dujide timsrene dendi namba tamchi je namki karche ke semchin tamchi dungal jemdreni ta tranni Arnam Jotanji Deva, Zobisanji Deva, Genjanila, Kondok Samba, Di Topi Chetala, Niterang Kasu, where Nachuchute, Nyan Samji Sambata, Yogoneris. 总之，善的菩提心就是遍虚空的一切有情缘因、苦因和苦果得到究竟佛之安乐因和安乐果。那么如是，也就是说，居住这个慈心和悲心双运的，就称之为菩提心。因此，这个在座的大众远近虚空或者遍虚空的一切有情，远离痛苦的因和痛苦果，得到究竟佛的安乐的因和安乐果。如是的动机摄受，也就是为了如此能得到。而我今天听闻法，应该以如是的动机摄受去听闻今天的法。Tertav ke raji khanet lone kom monta kom shukaram ba tamchit ronlo manzun ne goni ta terang chute nyangos 如此般的反观自相续，动机和行为趋势为颠倒，而听闻今天的法。对，ta tombo kochi tsundi ne monji tamba komar nam tang saji dan shangchip sanhwa nam je Namba Namji Namtarta Amzashut
추실까와 셰바 로지소 지단 지다와시 투장 콘남장 콘남 사지당 샹심 임베 데터ම් 자바인 라리테타와시 칼라니냠테 짓 말루파르 콘남베 데터ම් 자베 드바토 바른두네 나요 데덕 지스 주 진주 임베 데레 학바시 마톤죠 데스타와시 만드 탐만두 냠바 데르타 삼바 고너리스 那么今天所选的是还价精进。当听到往昔诸圣者前辈、诸佛菩萨的实际行为，以及为求正法、泥求苦行的离世传记等如何时，不能认为因为他们是佛菩萨才能做到那样的苦行。我们怎么能够做到呢？敬而懒散懈怠，而应当思维。他们就是这样修行而获得成就的。我们作为他们的追随者，虽然不能胜过他们，但如是而且尽力去做，必能获得同等的成就。应该如是去思维。哦，也对。那尊trí性的觉得，尊trí的讲的是呢，gival la gaval gival trova， 这到了他尊trí性的是。那么什么称之为精进呢？对这个善法，那么就是欢喜行持善法，欢喜修持善法，就称之为精进。对，对，他国家尊trí性的觉得什么是呢？国家性的觉得会那为这个他帕尔波他招到了，个人几笔卡是。人个国家的军呐帕尔波这个让啦诺巴没出来，诺巴没出来的是会对人的，但他人个他当比去的这笔卡是尊重了国家的军呐他。尊trí chi mantan bi shio lilo tang nawayan tang ta jiluk se gunra tertaw ke ta varchit se guna te onoba tamchille chong tamnerin tertaw ke te尊trí chi gocha ze jong gunres。 那么接着就是说什么称之为是还价精进会开价精进呢？比如说我们上战场与敌人作对之时，那么披上铠甲的话，那么敌人就无法损害这个自己，那么在战场当中无法损害自己。如此比喻般的，我们在修道当中，如果披下这个还价，就是精进铠甲精进的话，那么自然与精进相违的懈怠、懒惰、散乱等等，就是说。不被此等束缚，能守护的有如是的必要，就称之为是还价精进。对。但的你娘的国家的尊trí现在是。如是就称之为是开价精进或者还价精进。他的我信公嘛那么的，他上几当上去想法那么几那么的。다 잡쇼 추실까 셰피 로지소 라다 릉그 다투다 그 잔리 투다 뜻다 고너리스。 那么这个就是往昔的诸圣者前辈或诸佛菩萨们，那么他们的一些传记和事迹，那么感人的事迹，也就是他们为求之正法而历经苦行的传记，自己去翻阅，也就是也听别人讲解。对，这到图的呢，他人机，他上级的上去讲话，对我们个。基于担保那么几，他去世高啊些比罗吉的他们知道呢，人个对土呢，地高是他困难吧，他想去想法，得到人呐，大众去世的高安得到些过呐，他。 रानी तमचिची ता
zapa kalani terta rang thamara ga kanzak zrini shangshu sanhwa terta tan ta chon z jimni ne maris samde terta jillu bar shinyan maris 那么当就是这样去听会翻阅，就是说诸佛菩萨或往昔的祖师或者是前辈们对求持正法而历经苦行的这些，那么听或者翻阅知识，那么就是这些佛菩萨对这个求持正法而如是苦行，我们是无法做到的，因为他们是佛，我们怎么能跟他们相比呢？如是不应该就是散乱或懈怠懒惰，应该就是说放纵自己，不应该这样去做的。对，他我想个上阶段上去想法拉马尔基有些人谈这个南特了对呢去个写的嘎瓦这点的些要个人个对谈起来大过呢用给下边真他南特毛子大马特落马特那他人个sai lama tege te nam thal tini ta te tang te ta te sai lama kaunana ta chushir kawa te ta shed gona rangichan ta chushir de shemar go she gon rif sam gon rina mato sai lama saji nerine khong zapadam chli samji machabarine madatim to no maris sam da jilunyan maris 那么就是自己去翻阅祖师们或者是诸佛菩萨，那么他们就是说，如何为了求持正法而历经苦行的这个传记去多翻阅，哪怕就是你无法翻阅很多的传记的话，尤其就是自己的根本上是为修持正法而历经苦行的这种传记，应该去多去翻阅。但看到以后就说祖师自己的根本上师都对求持正法而如是历经苦行呢，我为什么不需要做，而不是说不应该说上师是佛，那么他有广大的利生事业的，他如是说我是无法做，不应该这样去懒散，不应该这样去做的。呀对他compte d'une ngondone son ta tripchin melon dorji que ferna chu dubi caps secondaire lor gela te hen laki shambak stinkir sudade te zudade lor gela tartauche me zama mazudade lor gela kawapshet de tribi sarxer jinda tana 다 금친 홍친 ramjim 코인나 다 삼이 그다 롱모마 손데 팀 키바 반트다 침부 팀은데 yenyenlerine yenyenleritanına darta uxsal zobachim bu que chünde nyams limbikavs lama kamaranzala tinni te nyankar ta jeng jilik adanchi sammo jilik ta kushit terta te ku adan nigata jilik shinne kawa yen ko varta onate shajje timda nam taryakna tatamchik nam tanete te tina chogneris 比如说，之前我们在前行当中宣讲过祖师们的公案，比如说这个大成就者门龙多基九年当中，就是说只光吃这个拉开的树皮，而就人间的食物没有食用，而为修持正法，而如是苦行以后，最后得到究竟的成就的。同样的，无国光尊者可以说是上亿的智者，也就是大智者，当时就说可以说称之为是班智大的。但是为了修持这个光明大圆满法，一直跟玛兰在以后，白天就用这个麻布袋，就是说垫着，晚上就这个麻布口袋，就是当做衣服，长时间而如是而做苦行的。那么当然，大众应该这样去翻阅祖师们的这种传记的。对，但这个到这个在拉玛。lama rambuchi kwatin changi lama tuskari rambuchi kon te khwerna samin chimpala dribam zibi kaps ta
nima riri la ta zama nyonyo zamri marto jagas muksuda te jubala mzapikas ta goshana la shumbikas chi chornjo na marto jagas min tumzwarde kawashachi yenris 比如说，就是无等的根本上是达安喇嘛仁波切的根本上是汤格尔仁波切在三阴清壁修持当中每天使用的这个食物就是极其稀少。那么修持当中最后就是说来去这个岩洞当中修持只是来去的话，那么走路都无法走动，就是这样去修持行持，就是为了修持正法而做苦行。哦，也对，会跌到人的，对喇嘛仁波切关键真空。Turkari Rambuchi Kamdanta Tini Te Lo Monk Varte Ta Uche Nyaza Jigazama Sambanda Mar Chara Kabzinda Timda Tane Te Ragmamnyo Lo Samju Zerngala Timjuda Denate Ta Chig Relation Morma Taga Chig ta ushike yongrinda xoganda tem tagtagda sibada yinrang ko barde kawashelu tem namtarnana yoneris 同样的无等的答案根本上是就是呢喇嘛仁波切答案者也就是一直长给阿仁波切以后常年都是说人间的这种张巴酥油和奶茶很难用，就是几年当中光吃素这个野草或者是满心灯如日而行是苦行的。当然大众可以翻阅这个传记当中有详细记载。对，他第他们起来第的他可能吧让上去生活上级的上去生活的呢可能吧他这个他们的高尔县那人呢俺的他新门一个什么的记录年的马里当这样翻阅以后，知道他们是佛菩萨再来，那么他们为修持这个求正法而念经苦行，而我怎么能做到呢？就这样不应该散乱的。对，对到我们有没人跟他们都这个是要给这边真，但是这个杰里克罗马他们这他们这三级的看这个这个高尔县呢，他这个我个高山呢，这对象呢，我这个家人呢，高山呢，这对象呢，马里什么的，这个么大，这高没识的，马识过呢，这记录个对面站就呢，这记录么人个是。那么这种是不应该，尤其汉族弟子的话，那么到这里以后，我们不能跟藏族弟子相比。藏族弟子的话，那么适应的他应该苦行的，我们是，而有些根本没有去做苦行，苦行之前就开始去这个懒散的，不应该这样懒散的。对，然后这个对面站什么，可对面这个刚才说的对知道呢，可好一呢，就啥，就那里是的，对。马可能是，么个么大，马可能是那热什么的，啥子的，等于他去到那干么事的，等于在这里呢，等于你我记录些那里呢，他可能他们马里上在这个记录些，像个花生上的。那么有些人说根本没有去做这个苦行，就说我去做苦行我会死亡的，会不会死亡？没有去实践以后就说我会死亡的，那么这种就称之为是懒散，也就会这样的话对正法会失去信心的，那么不应该这样去做的。对，到个三把没把，可能把对的人真的这把头不能丢的，那样对的个经济原本，对了那把是马头那。대타시 만주 탐문득 다 코난바 대타 가와 셋다 성지다 성집생화 옛나 대 갑시다 녀리 구나 나 라리 링은지 커트는 토마미 비티네 출라 종초미 바시 연베난 대타가 갑시다 녀리도 집시다 먹고 삼다 갑시다 녀리도 자주 이거는 那么而应当思维就是他们都是这样苦行而获得成就的，作为我们他们的追随者，虽然不能胜过他们，但必定要如实去做，那么等同做，我们才能获得成就的。
如果他们也需要经历那样的苦行，责力精进，那么我们这些就是说，这些为深重罪孽所迫的无始以来未曾修持过正法的人，为何不需要苦行和精进呢？应该更加的做这个为正法而苦行和精进。我也对，对我们去学的尊持的，也觉得我们该去，其实呢，我这个职定的他就很尼个职定个的路上这个呢，职定个的就是的很尼个咱们啦，他在这东同志啦，他咱们这边啦。Tandır karşıtı gona tandır razın semçin tamçı kivanı çere tamçı divit tonla cüşürte kavşe mırgo kavşe gunrif samdad semakwa kidad zazu gunris 因此，如果为了修持正法而精进，应该去做的，为什么呢？我们这些人，那么对这个暂时的这个就是暂时的这个吃的穿的都这样去心持苦行，更何况我们是为生生世世的安乐，就是说心持苦行。那当然，对为生生世世的安乐，更应该去修，就为了修持正法而应该去是精进和苦行。对，真的，但的我们单比去。Namtogz Jibala Tambichu Namtogz Jipi Chachin La Tachi the Capsit or Gunnery Namarton Gavaz Shet Matapteni Zonti Tambichu Namtogz Muma and Jib Maris 修持正法，修成清净的正法。那么为修持清净的正法者，条件必须要对这个正法就是精进和苦行的。如果没有心持这个苦行和精进的话，那么清净的正法是很难修成的。对，我们接触马来人巴个送的人送个，但是我们容易这不呢。ते ये चौथे वाला छाती में लामा तीसम साजिला ये तोंगे वाला जरवा में सोयोबा会得胜的人。如同马拉巴尊者所宣办的，在无人言动当中，就是严厉心从未间断，对三世嘱咐的上师恭敬心从未间断，应该是如实去做的。对，这我们的前南巴他们自己人个。rong la shi tu chim zeri gom zeri shi tu da choner khwerna choa zombo zge koga choa zombo zge goni chun jib che dan choa ngamba zge chun jib che kawa shat na chun jib che dan kawa tan ni means 没晓得的，群众去，对的，确实是。真是这样的，在座的大众可以反观，详细反观。那么反观，比如说在你现在修道当中，你的条件非常优越，条件优越当中能修持正法，或者是条件很低劣当中修持正法，或者修持正法当中仅仅是苦行而能修持正法，或者是根本不去做苦行而能修持正法，这能自己去反观很明了了。对么子的。会那考生啊，和公巴这个呢送着公巴这个呢送的考生啊，就那你怕了送的，那你怕了送的了，啷看了的7万吧，这个啷头这个啷个等不起这个啥子啷检查他个人。ते तो इंचरां दिखने ते काबले चे तो आदि ते सार्सो अर्गेटी जिला का इंजो को दिखे ते मरा चिके सेम ला ताचे से कोने ड्रीम जो समझ चल इसका तक थकरां लम्सो ड्रीम चरां दिखने ता यहाँ की चाबरचन ते सेम तला ताचे 这个大班的
ninjonja 다 지금 삼바 정보자 더 맞는 그 당고마 지금 trantammo 특성티게 대 잡사 라마도 잡사 꼼짝섬 마르도 민 때문에 리스크 那么，比如说，那么举个简单，昨天去了一个寺庙，那么早晨就开始出发的。那么出发以后，这个地方早晨下雨，而且是路很滑泥，就是说山也很陡，路也很滑，路面也很窄。那么自然就是当出现这种状况，就是很累，怕翻车，这样以后心就产生恐惧。那么当这样就路窄，或者是路又陡，或者是这样就是说情况就是这样一种紧急的这种险情出现之时，那么当时的话呢，出现心中出现的这是信心或者信心或者善心升起，那么有其所皈依所祈祷的唯有上师为三宝，那么此等当时的在这样一种险境当中，自然就会出现。对，对，哪地我爬上，刚开始那地南塘你妈查，这个南北下个咁，这里这个南就叫这个地门的上地个。 대 양 시제드처럼 어디겠네 대양 다바트 라마 맞은 인조민 철저 머짝나 지지 삼바정 지금 지 감서시 모시데 나와서 그대 딘단전 디문데리스 那么早晨过去的情况是这样的啊，下午返回之时，那么此时也没有下雨，太阳很大，通过路途当中的泥土，那么在很滑的泥土就干了，干了以后，当时回来的时候也没有任何危险性，很安稳，安稳以后，当时就什么信心啊、出离心，那么一念上师都无法做到，而且当时完全是一在。就是善乱的开玩笑当中，就是说当时就是这样的情况，就是。对。 我们的卡子，我都是这个的独模子的吉波子的呢，俺的呢，起码独模子用呢，拉马蒂姆子真他们，他这个去了对咱们这个干呢，去这么的，起码记得这样呢，对咱们这个拉马没真，去这边门墩吧，对么去门这边。 那么如此般的早晨和下午的早晨的苦和下午的乐，就是有如此的区别。我就是这样，早晨苦的时候，人就是说相续也有一种信心，也能一念上师，也能修持正法。而当出现安乐的时候，那么此时也无法生起出离心，也无法一念上师。那么这个善法、善根、善法也无法修持，就是这样的。对，那这个去这边干是当。 소와 그 치들라 다 소와 정보 치들라 멤버다 남문 잠지 초히바즈 시 남문 조지 초히바즈 시나 디 잠지 그 ರಂ그 추 드발 추 름나 소와 정보 차진들라 멤버다나 디 잠지 디 릴로다 나와야다 다 뜻다 추로wan도 허지 뜻다 린네 원sun 그 다음 기록이 있으신다 남장 다 탑득 치니 됐다 소위 차진 정보 만드는 말 됐다 소위 차진 더 추로wan도 허식 거는다 지금 읽기는 안 봐서 리 삼바 투지 고니 된 소위 차진 라보즈 마드는 레나 마르토 되게 탑득 치는 그 말이스 因此，只顾在修道当中，就是说，这个生活条件就不应该就是进军去积累，会让它优越，而是应该是一种知足少欲当中，如实去修持正法，很容易修持。往昔的祖师们并非说是很低劣，唯有这种条件而积累财物，并非是，而是因为这样积累财物，条件优越以后，成为这个迷乱、懈怠、懒惰之因之故。那么，就是这些祖师并非说低劣无法居住，而是说，因为成为这个迷乱和这个懈怠、懒惰之因以后，祖师们就如是而断除。 这个就是以条件优越当中去修持正法的。对，但我们说卡子看你但你们这个这个是亲戚我们的亚拉马蒙布送的，亚拉马蒙布送的个呢，但我们是个拉马他们这为了卡子的扎起来了送的，扎起来个啥子的人呢？但我们是个 What Rambochi journey the
탐질라 손디고는 당mom이 콘남바 탐질 다 지금 주르니들 지와 잠도 마르고 저기서 뭐마다 딴내는 다 지금 차진 좀 보세요. 고느리한테면다 메바 아따그 버나 라마 마팜상 주고사나 손다는 다 지금 잠비면 그 저니 뜻함지던 다 말아 콤바즈가 총총 마르고 저기서 지 콤바 자친 보스 딴내 메지 전다 때문에야 따따따 내가 갔어요. 파콩곰바 아리 판시가 단사티 토선데 콘르크좀 코나 손디근 할름 우찬덴비 야라 징고 야라 짝카면ኝ 팀즈그나나 그치 티니타오네 죽다데 데 투섬 곰드 안잣 담바다 심친지 돈 둔준 잔네 팀은다 연타스 데타르타 그 어차 아티 트스카리카 단사 라마람보 칭한 주식사 단사데 손다는 다 뭐마 콤바즈를 뛰다는 대침들이 다 검들이 떠난바 탐치그 단사 탐치를 뛰다는 뭐마 나무크 라마나바 탐치그 추 드바 냠림 실리트 팀즈레스 真是这样的，在十几天当中去了很多地方，去了很多僧众以后，自然就能理解这些祖师们的这个当时的这个为求持正法而苦行的境界。比如说之前去了这个市区的就是华哲仁波切的修行的僧众，那么当时的话看见只是说是一个僧众，除此之外的条件是很低劣。同样嘛，宝仁波切的就是说文殊菩萨的僧众当中，那房间也是很小的，就是条件也是很差的。那么最后就是破空寺，也就是说传给不是是。阿尔班切修行的地方，那房间也是很小的。如果我们进去的话，那么这个头都无法抬起来。一生当中就是闻思实修，一生事业就在这样的房间。不光是这样，就是长给阿仁波切的这个修行的圣众，喇嘛仁波修行的圣众。那么祖师们就是为了修持正法，都是如是，而就是说条件低劣当中而去修持正法的。对，어체가 자유라 마릉점 홍스르님 본드난 바그 단사 탐치 따선 라코가 손다는 릉점 홍스르님 보그 주사리 지디코는 데 도그 와르즈 마스토고 자가서 트럭가 와르즈다는 사콘즈 마스토고 자가서 릉점 홍스르님 주산 데리시데 점콘즈 딴니 요트지 마레스 同样的祖师龙山良波尊者在拉过这个神柱，那么修行是在此处的。那么当然你们也去超越以后见到的龙山良波根本没有说是他修行的地方有个房间，而是在岩峰当中和岩石之下，或者说这样一种就是也或者说要么就是这岩洞当中。除此之外，修行的场所都是很低劣，如此之外是没有的。对。다 뜻다진데 라마람보치다 트르카리 남바 아르카니 만다 남바 탐치드는다 그치 스토크 죽사도 야팀 디코나인데 그치 스토크 죽산 디코나인지도는 다시 사콘즈다는데 도라즈 마스터 자가서 딴네 요는 말 그치 와르트 죽사도 마티 도크르크 따나리 라 사콘즈즈 그 마스터 자가서 콤바즈 딴네 리미오는 말 사콘다 terta dorana ri kirhu jugje des katse mata tuskari rambuchi da lamarambuchi namba jugsata hatite khongringori ta si tagad te ta chartin si tagad yenris 那么同样的喇嘛仁波切、大安则和长给阿仁波切和阿甘尼玛那么上半身修持的地方应该是直沟，那么直沟这个地方，除非就是岩洞或者说就是石堆起来的房间，从来没有修过这个房间的。那么中就是在这个长台这个边地，那么边区这个地方，那么这个长头就是那个长台边的这个边的地方，那么此地方也是岩洞，也就是石堆起来，堆积以后上面成帐篷以外，根本没有修过房间。那么最后修持的地方应该是杜木深山、康热深山。那么此当中，也就是说，算是一生当中最好的条件最好的地方，就是应该算是康热深山。那么大众都可以限量见到。对，康热过呢，还提过呢，这些买的这个里当然有，这个里当然有这个呢，这个。콘남발라 리그르즈 마스토 메티가 다 지금 금카 롱 지금 뜸다인데 트스카리름 보치 스크립시데 대블라마름 보치 그 야라 지와 피다데 쿵그 체그 티 다르타 점콘즈 치다 진 아초 다치 곤로 암토
림자 인디콘데 사하팅 코는거야 산토산다 런고 인디 되게 제급시 롱지 던르이데 마레케네 제단 콩거 라마람 보시 콤바즈리 에쳐 던르시디케네 다 콤바즈 리쳐 너무 멋쩍어 지스를 때 야라 리와제 던르지와 이디게 다 콤바즈 리쳐 다 콤바즈 리고나 단디 니막식 캐마즈 리턴 도고 들리자 니막식은 접트나 뜨거쳐 니막식 만점나 캐만리 멋쩍 손데 던르 손르리스 那么最后晚年，也就是最后就在这个度母深山当中见，这就是在此处修行的。那么修行这是当时因为只有一个帐篷撑在那里，因为冬季风又大，因为这个是山间之上，之上的话风又大以后又寒冷。当时喇嘛仁波切就切近长干仁波切能不能建一个房子，就这样祈请。刚开始的时候没有答应，不允许。那么多次的祈请以后，最后就允许建一个房子。但是这个房子就是说，一天当中能建好的话就可以。那么这样就是最后就是一天当中建的现在这个房子。哦，对。너 치케리즈나나 니막시글 찰레트나초 니막시가 한난 고르손티 된 콤발라 레질라 시치 니마몬 고르소나 콤바 치오 레지타 아니지 콤발라 니마몬 레 콤발라 지스자찬 레네 똑과 섬지다는 공아 니마니 런 레손티코는 다티야 잠즈 추드브질라 나원에세 고느레 추드브질라 나원에다 광 던주 잡 조니 손데 공아 니막식 던주 레고 손데 니막식 레나 콤바 총총 지드 팀스고는데 니막식 다지길 디소즈 마르토 추드발랑고 가는 말이야 딘디콘 더 공니 니막식 단컴아 리탐나 적 마탐나 저석 손리스 那么当时就是说可以，那么可以建房在一天当中。如果超越一天的话，那么这个房间会很大的，而且超越一天多时间去修的话，那么这个房间的开支很大的。不光是这样，超越一天的话，那么这样就是说修持正法，而且是携带懒惰会散乱的时间会更多的。如果一天的话，那么这个房间会小的，那么开支也很少。一天当中的话，自然散乱的，那么就是更少。以后如是的密意以后，那么自然就是最后要求是一天当中允许建一座房子。对，근데 그 니막식 좀그 리척데데 라마름부 체그 루화 몽즈 티온다데 니막식 캬리데 대후면 다 체지지고 말이야. 제가 다선 고말 때는 공부 총총도 옛날에다 다 팀즈 말한 캬와 똑친즈 kongo lito soniyan son tendo lamaram buchi namtarnena yonri lamaram buchi ge jarti tarta son tarsi 那么当时喇嘛仁波切一天当中去请了很多人以后就建了一座房子。那么在这座房子并非是很大，但是喇嘛仁波切当时说一天当中建了一个很大的房子。那么自然清于在这个他的传记当中，喇嘛仁波切大安在的传记当中如是有记载的。对，会的razke te lama namba tamchide dachi 남탄은 뛰나 저는 대단 팀진데 라마 남바 탐치기 추셔가 샤고나 라 링암바 소시티오 저게 때 영기 잡르진데 까와즈 샤다 아머고 리아 까와즈 샤 고너리 삼데 아 까와즈 자즈 샤 고너리 大众的话应该这样去翻阅祖师们的传记。那么这样翻阅以后，那么祖师们就是说如是而对为修持正法而如是苦行，更何况我们的这样一种低劣者凡夫的话，那么更应该对修持正法更应该苦行，应该这样勉励而精进去修持正法。对，我这是因那今年本来得到过那些놈식 라마나 바탐치지 로르지 잔조 샤는 잔조 마스토 다 런라 친나바게 다 후이 렌사즈게 다지 샤와 존즈 다 추드비카스 니마스가 요는 마르스 那么我只能把祖师们对为修持正法的苦心应该这样去做而讲解，而我本人的话为修持正法的人为你们做榜样的这样一种善行，那么一天都是没有的。对，他俺看我这生日节日听着有呢，俺大家就讲马里斯。因为我住的房间就是2、3层，因此经过就是不应该看我的。对，那么我嘛的，
네 친한 발란들다 추세 고지디근 뭐마 못 사용 뭐마 못 사용들이 뭐마 못 사용들이 그거는 못 사용들은 대 친한 발 때문에 뭐마 추남들이 좀나 때문에 진짜리 가셔들이 만식세 因此之过，为你们要宣讲这样的法，真的很害羞，很害羞，真的很害羞的。因此之过，你们为了修持一个清净的正法的话，应该去行持这个就是苦行，而精进去修持正法的。对不对？俺这是给那对不对？一话马里，我们一话马里去门中去三斤这是但能的俺没单，但是个干事。我们对面是个去门中去呢，啥子去这边了？总之是些工人的什，对不对？给买个什个东西的热单，但要给买个什这样的个呢，但这个确实很慢的嘛，是觉得的，开始啥东西就个呢，但要马上就，但也去恐怕呢，这些毛不是这个药个呢，这个觉得的。当然也是这个台湾人说的，看了常常这个呢，对吧？嘛的确实是按照上班的，当然也要个的。当然的就是讲上个下这他这个我们这个看了常常呢，得要个恐怕这他轻松这他是俺这个一话这些就嘛的，但是那么就上去呢，但是轻松就嘛的，就是讲上过那不懂个，恐怕常常真的都没拉到个些，你看有这些什么，然后对不对的，要嘛的对不对的些。那么自然就是说，我的话，以前的话，比如说为这样一种善行或者修持正法的这样一种苦行，那么这种意乐的以前是没有，现今真的是相续有，但是有的话这是无法做到，因为不可能说就是说舍弃所有的途众就说到极尽处，那么这样的话现今也是无法做，也不盈利的。同样的相续有一种不应该做的，这样由于条件好的房间，或者说到这个南中区坐在一个小的房间，但是又怕人呀，慢慢波切往生以后，他们家庭不和，把阿松活佛赶出家门了，这样做怕这样种恶缘，因此这个是无法做到的。对的，在前南把他们这我嘛，对么，他这个派家就没有当的呢，用于搞事，他这个日些干的都么设计嘛的，他出去把这有些的很多那种搞钱的人。尤其你们的就是抛弃故乡奔赴异地，完全就是做到很低劣的，这样是很难做到。但是执着少于这样去做是非常重要的。对，你的啦，出去是有个出去是有的那种的，他这跟个人呐路出，你的可个出去是没在地高呢，但让那个的就是龙水老王的呢，大容。都把机器嘛都接触嘛的。人应该有执着的，执着的话什么都可以，都很好的。如果不执着的话，哪怕世间的财物，你都拥有权利享用的话，那么这个贪欲心会越来越重的。对的，就那么去吧的呢，说完的，我们咱们的门前咱们的，没多咱们的，他。这样多呢，有咱们这个大都从那个学习心呢，而做是去做故事。因为你们是修行者，应该就是执着，那么就是不能不恶，或者说诸处能住，那么这样就是应该对正法如实去修持一种欢喜心，应该这样去做的。也对。第那大人呢，当时就没里头，参登就拉满家，咱们个当个头。用到比去出人的这比干吧，有比丁的干吧当的了，这吧家的可离中本的这呢，还这个人的我的，你他把你去去没这人样的，当家吧的样子。如今已获得暇满人生，有幸遇到了居住法相的上师，听受了上师的教言，具有如你修持正法的缘分。此时此刻，怎么能不历经艰难？剑斧中弹，不惜跑头路，杀热血，诚心诚意来修持正法呢？一定要你下这样的誓言。对，到这个当家子，人个人来当家子讲呢，但的国际的，当家的国际的，当家的心来讲呢，这个刚下话刚到刚呢，这个热特就讲的人，当家的心来没
让个让啦村镇子面的那种的想法讲到更难的的这不就是马的应该就是这样去理想试验，对自己理想这样去试验。有试验的话，人和事都能做成的。如果就是没有试验，而这任何修持无法修持，也就是自己要把握回自己，对自己应该定下念，应该就是理想试验的话，那任何事都能做成的。对，他们家是有的那种的值得的事情，他们家的该有告诉这个人个sem了啊，弄就这样子研究的。他们家是没的那种的人个sem了啊，他这个弄就是有就是嘛的啊，弄就是没在这个人个去职等高人那的，门这边的，对门的人，他们家人就觉得我嘛干这个事。自己对自己理想试验非常好，理想试验以后，如果违背试验的话，自己的相续有一个懊悔、懊恼之心，自然是有的。如果没有理想试验的话，违背的话，那么自然就没有任何这个懊恼之心、懊悔之心。懊悔之心没有的话，自然除时间和时间的任何法你都无法修持。因此，知故自己对自己理想试验非常重要。对。为那别人你嘛是个学吃汤吧茶这的当家是人个学吃汤吧咱当茶这个当家是学呢他上一你嘛是个学吃汤吧茶几嘛说呢哎你当家是学的呢好什么的sem啦就把这样子引起人的个呢这么的单的个呢这到sem啦当家跟我们那个别人学真茶呢因什么的呢대 당리 셔튼 사트는 당리 사트는 말이다. 담자 미사르티기네 그 셔츠데 마음사나 줘봐요 이 말. 사트나 데라 갑추치가 오는 말. 담자든 저지도 갈치오지 뭐 말이스. 比如说，我们每天当中提你10次按理想试验，如果明天你就是没有做到，我不应该呢，怎么办呢？就是一种懊悔心在相续有的。我理想试验过，每天提你10次，那么就是明天没有，就是明天如果没有做到的话，是相续有一个懊悔心的，我一定要做到的。这样，如果你的相续没有这个懊悔，没有这个理想试验的，自然就是能做到提你也好，做不到也好，没有懊悔心，也没有欢喜心的。因此，这个理想试验是很重要的。对，天地个呢，但是我说个单纯个机会难吧，那么单把难机，的难特单的特单，确实搞些巴拉，人个土什些呢，他人个呢，他确实的他搞当的呢，他这话讲的可，历史上变的这呢，他你他把你当不起，那么多是马中呢，我很难三这个。담자를 시 단들다고 그 담주지 미리스든 산들지 라마 잠모도 담모도 차비값스 니 신이 조바 머지네스 니 시고 삼지 담자를 조지도 같이네리스 那么，因此，知故呢，对祖师们的这个求知正法而苦行和精进的这些感人的事迹，多取这个闻思以后就是一次。那么自己也在这个今后的修道当中，不能这个不离精心念故，肩负重担，不惜抛头颅血，诚心诚意来修持正法，一定要这样做。或者说，已经遇到了这个得到了暇满人生，也有幸遇见了这个具象的上师，如此也听到了深深的教育。那么这样深深教育之实施，那么以后就没有一种懊悔心，而且是现在就要如理如法修持，这样应该理想试验的。对，对的，即使呢，但就把面是过的，或者呢，但大个是俺这人呢，在这个拉玛原当真，这个让我这个拉玛跟三年这个没成的热呢，但是我这个你们的，他有比高是，我们去南巴个，去南岛的人呢，土什么工作。신나 뭐마 양나리나 말도 다 지스니 우체가 소설던 very 값스 사르데 오 저가선데 라마 지금 머좀 바즈다는 지금 삼바종리단 찾즈다는 당아 찍고 맞춘 하우섬 디값스 된 조바지 뭐 옛날에 那么以后就不应该有懊悔心的。虽然现今的我作为你们的上司，居住法相的功德是没有的，但虽然是这样，但是现今我们这样因缘和相遇之时，那么此时就应该就是一教奉行，而容易去修持。不然的话，以后因为我们会分离的，始终有一天会分离的。那么此时当时遇见的上师是有你我们的一种善心，虽然是功德不具，但你因我们的
善心是居住的。如果那么此时在懊悔当时没有一教奉献的话，那么此事一皆晚矣。那么现在就要做到没有懊悔之心。对，回到这jamsu个질란 두비가스 저 공부지 있는 말 인지근 되기는 말 jamsu 그 질란 두비가스 저 공지근 되기던 천 통지근 되기던 저 공부지 있는 something 되기는 말 리탄 jamsu다 capture가스 대저 공도 고느려 하우다 저 jamsu 칼라니 비가스 천 통마도 삼就会难就把解决了，会等着人的人。比如说，就在我们住在大海边的时候，不认为这个水是稀少的，或者说口渴要解渴的这样一种稀少和难得，这些是没有的。一旦离开大海以后，就是现在口渴了，原来就是说这个水是稀少的这种难得之心。那么这种难得之心，现今就在相续就应该升起的。等就把解决用，就把解决用。리튼 토비가스 대 사이 흑가즈가 하고 리튼도 돈메 받다서나 조바지지요 다 라마담 트비가스 하고 라마 옛날에 모마히 라마데 타마르가 건석 잠도 마스터 저기서 좀 마음이었어 사이 조바지지요 어담 토비가스 냠을 마트나 하고 어담 토왔다는 당이 어담 것도 냠슬리 마트 삼 조바지지요 아스那么自然会升起懊悔心的。比如说得到暇满人生，没有让他去欲，得到了暇满人生，没有让这个暇满人生去欲，你会升起傲慢这个懊悔心的。同样遇见了上司，那么殊胜的上司，但是遇见上司只是没有上司，是上司为父，而是上司为凡夫，那么自然你也会升起懊悔心的。同样，当你这个听闻到这个神圣的教言知识，没有如你去修持以后，那我原来听到了这个神圣的教言，你以后也会升起懊悔心的。对，对的，但是呢，上次一个人的马多，我们就把这个提出推荐哟，就把这个推荐哟。因此，这个现今应该认真和谨慎，不然的话，以后会出现懊悔之心，真的会出现这样一种懊悔心。对，会那这个对么子呀？但是俺就拉马人不去个关键讲个罗马，你嘛他们去了，前南巴个那就的呢。他这个俺就拉马如果比较是的，是那拉马家家没论的人，家家阿伦没论对的，人个这个也跟东西没的，刚里起我是家个苗的嘛，他别人拉马家就论那是的的，马论那他这个。언남 바우고 차반 바우고 코안 바우고 때랑 짝그 저들이 니니레 따따나서 저쪽씩 그거나까 아니 그거나까 다 지금 말씀상 그거 머거는 지다 고가 돈디기네 지막신즈 지말은 또 말은나 다 지금 연락서 그거나다 지금 감리 지금 다 때려서 어쩌서 사인서 어쩌서 나인서 어쩌서 계속 딱딱 남사제다 다 만져 라마람 부치 데 잘 연에 연데 자마트 다 다르다가서 조바지자 뭐마 요케나스 比如说，有些喇嘛仁波切住世见证很多酒的弟子，那么当时就没有相续，没有升起稀有难得这见机也见上师，反反复复的，比如说一天当中见一次，而没有有些时候下雨下雪，有些时候等在外面1个小时、2个小时以后，或者是走到门口以后，或者说今天时间太长了，就是没有一种稀有难得也见之心。那么现今的话，很多人的相续都有一种懊悔心的。对呢，对，对么子呢？我们。라미젤 템툴 라비 롬마니와 다소 제제리 롬마니와 던지 라미 때라 추추추소나 아 때라 라미 월라 추추소나리 나마토 나자 자케나 라미 자케나 자키나 마리 다치 자케나 마제티 타타나소 woglandira te dan chenden chingmek te nyama cha otimtul onaman chek thori atachi kera soksam chinamba chimgtara lami chuchu chimosong dana ro mami mando te lelota nawe jillu ko wanda khorda te chumato chindan lagda yon ta joba atchi chin janami jerke masona son de tun zamzi ko te ngoma tutul je skazin jan zamzi ko te janan tongzhi dina tana lami kili ke trimma zamzi rang lito posona ngoma ta rangzhul dia lami kili ke te za trimma zamzi rang
나름도 쪼토서나 뭐마다 철줄 뭐마 레더는 다 뒤다서 인도 마고 데데 손디게 당고마 지금 조바지는데 요늘이스 有期汉族弟子当喇嘛仁波切当安者住持期间讲法之时，是今天是给藏族弟子讲法，就是喇嘛仁波切有不会汉语，今天是给这个藏族弟子讲法，我们去了有听不懂，而今天太阳大或者下雨，很多人都是没有去听过法的。那么这样的话，那么现今的话，你们有没有懊悔心的？虽然喇嘛仁波切不会这个汉语，也讲的是藏语，但是说听到法音都能就是问解脱的。那么哪怕是见到就是见解脱的，那么就是喇嘛的声音就是说就是这个声音就是说与你这个声是相处的话出解脱，喇叭就是喇嘛的气味闻到都是闻解脱，如是解脱。但是现今就是说能闻到吗？能见到能听到法音吗？是。现今是无法如是，就是听闻见语，就是主持解脱都无法做到。那么现在有没有懊悔心？自然是有懊悔心。对。Tendikono, Verna, Tartag Castle, Mitina Bala, Oyargan Tomsamiba, no detail on the day, Ragnachi Jacket Chutrition, Chesa can dan Truati, woman. Scal some Dunga Yorkton, Simla, Truayo, Divazio, woman, the Chinambaka, Karna Mastitan, your own good at the Soma, Sosa to Darjin Jones. Did I say around the hookate? Scannesty gonna marry, should see the Jimolana, Dunduja, Jobati, Dujoneri, Tartauch and Derta with Imrit Zombie calves, Chaki, the Chichazaga, Manzim dead, the Cavalry shed, Chichari, and the Truari Chiji the Manch, Tundi dinner, Truachi, Tuntis in the race. 那么现今的我同样不分春夏秋冬的，就是早晨这样在宣讲佛法、讲解法。那么讲解法只是你们有些人认为太累了，或者说就是没有欢喜心，或者有些人说天天早晨太早了，或者天天都讲法太累了，而相续没有这种欢喜心，是不是这样？这个无需要这样，就是说太累了这种，因为我们迟早就会很快，迟早都会分离的。那么此时哪怕是一句经，你们都是无法听到的。无法听到的，因此，如果现今这样一种因缘和合，就是缘起和合居住之时，应该升起一种这个就是喜有难得和欢喜心的静静。什么是静静？对佛法升起欢喜心，就称之为是静静。呀，到印度呢，这个南巴他们自己，这个里头的南湾这往的当年没动啊，这个总体是一个三个三个化解的。sem ko wachi jidinyo timyo mara wachi jidinyo kocha semirin ti wazi jidda jilluga manjak ko na thamna mari samde rang mara jilluga manjak da sem yar kocha jidda lama namba tamchin dim ka chekun nga yon tab chekun ri sem ko wa jachin go jidda tar ta ko tsundi ko kocha jonna de yo cha tsundi ko mantan be shok tamchile de no jian jozi 因此，知故在修持正法当中，不应该被懈怠、懒惰所缚，而就是应该勉励，不应该失去信心，不应该懒散。懒散就称之为是，就是说，懒散的这个相反就应该就是说精进，精进就是应该这样去说，披上这个是说铠甲或者是环甲的精进。还价的精进就是应该勉励自己，应该精进，而不应该失去信心。祖师们都是需要这样的为修持正法而如是历经苦行和精进的，而更何况我们的应该这样去勉励自己，就是说增上自己对这个修持正法的这个信心，这样就称之为是还价精进。那么这样的话，与精进相反的懈怠、懒惰和懒散，就以此还价精进就能对治。今天的法就讲到此。Sunum de tamchil ziba ni de tomni ni bi janam pamchi jiga nanchi valve chuba chibin sole doa dolvare go Oh